哎呦我去！你看马桶跟那个小东西搁这睡觉呢啊，这一大狗一小狗，这俩睡的，你看，马桶枕着这个小奶狗的屁股睡觉，小奶狗躺在马桶的怀里睡觉，你俩睡得挺嗨呀，挺香啊！啊，彤彤，咋了？你咋不抱着他了？刚才多么有爱的画面呢，怎么就这一会儿没了？啊，阿彤。傻狗彤，你还是挺会疼狗的呀，啊，小彤彤，彤彤，呀，两个小家伙跑了，哎呀，那小马桶，那小马桶也可是可会疼人了，对不对，马桶？不会疼人，他会疼狗。啊，哎呀，你是要觊觎人家父爱吗？啊，没让你当爹，你遗憾不？谁醒了，傻屌？咦，可以啊，抱了个小奶狗睡了一觉啊，美的你啊，老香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还打哈欠呢，那你继续睡啊，继续睡。哎呀，我还担心呢，我担心你这个二哈，你这个死心眼儿，还担心你这个二哈，你这个二皮脸，你别不小心欺负人家，把人家给咬死了。这倒好啊。用实际行动打我的脸呢，把人家照顾的可好了，那疼的，嗯，捧在手里怕摔了，含在嘴里怕化了，心肝宝贝一般的疼啊，啊哈，是不是疼的？真乖，做的真漂亮。谁说我们马桶傻？我们可不傻了，我们可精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，马桶？嗯呀，真乖呀，真乖呀，马桶，可以呀，咱是该二二。该懂事懂事，该聪明聪明，该傻的时候傻，对不对？这分寸掌握的，这拿捏的，哎呦，真有分寸感。嘿，好，小傻狗，小马桶，我怎么那么爱你呢？我怎么那么爱你呢？吐个小舌头，吐个小舌头。哎呀，帅呆了，酷毙了，简直无法比喻了。哦，哎呀，真乖，马桶居然会照顾小狗了。哎，真是让人感动哎，是不是彤彤？彤彤，那你看你还一直打瞌睡呢，你睡呗，你睡呗，我不打扰你了，你继续睡，来躺那睡吧。啊，哎呀，真听话，让躺那就躺那睡了。我勒个去，你太给面子了。好，睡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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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咦，这一副傻样。哎，怎么又起来了？睡睡睡，躺那睡吧，睡睡吧，睡睡睡吧，睡吧。你咬我干啥呀？我又没欺负你，我夸你呢，你还咬我？睡吧，睡吧，睡吧，我打架呢，这么说醒都醒了。哎呀，疼啊，马桶，不带这么玩的，咬人疼疼，真的可疼了。你晓不晓得？你咬的可疼了，你晓不晓得？哎呀，哎呀，嘿嘿，好，哎，啊，跟我打架，就，小可爱，真的小可爱。长得又帅又可爱，简直没有办法了。咦，还有天理吗？还有天理吗？还有王法吗？这么帅的一条狗，居然还这么懂事，居然还能照顾小奶狗，还有王法吗？还有法律吗？哎呀，睡吧，傻瓜，不打扰你了啊。睡吧睡吧，乖，嗯，么么哒，亲一口，嗯啊，嗯啊，嘿嘿嘿嘿。